来到中央大学假日科学广场这个活动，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中央大学物理系的朱庆琪，然后是这个假日科学广场这个博览会计划的主持人，也是这个活动的主持人。我们第一要感谢的就是有博览会支持我们这个计划，然后让我们有经费可以在每个礼拜六下午举办这样子很有意义的科普活动。当然也要感谢中央大学补足了经费不足的部分，所以呢，每一次开场一定到一道谢谢这两个单位。那今天请到的讲师呢，老朋友、好朋友，跟上礼拜一样，谢老师。但是可能很多朋友你们知道谢老师的来历啊，他的来历都是很大，但是我后来发现我都没有尽到主持人的责任哦，所以是一定要把这个谢老师的这个经历稍微念一下哈。谢老师刚刚有稍微跟大家介绍，他现在已经是退休的，至少是从中学老师退休了，然后到了台中大学来任教。那谢老师在科普活动这方面的经历其实是非常的丰富，我很快念一下哦。谢老师呢，他是教育部的物理课程规划小组的委员，然后是新竹市科学城社区大学的专任讲师，是苗栗社区大学讲师，是物理教育学会的理事，是力学学会科普的委员，同时也是我们两个非常特殊的电视台，一个是原住民，一个是原民台的这个科普节目的节目顾问，还有客家台、客家电视台的同样也是节目顾问。那我们谢老师有主持这个科学小原子，有看过这个节目的朋友可以举个手。科学小原子，没关系，你要播给他们看。对，待会就会播给大家看，非常有趣的一个节目。还有这个也很有趣，客家台这个叫做由客家搞科学。客家跟科学又有什么关系？所以大家从这一些经历就知道，我们谢老师哦，真的是他所有举办的这些科普活动哦，内容非常丰富，五花八门。那我们从来也不会有一个讲师哦，单就那个阵仗一排出来，大家可以看见，虽然我们今天的题目叫做小瓶子的化学 DIY， 所以大家有很多共同的机会。但是小瓶子啊，你们猜猜看，你们今天会带回去几个小瓶子？几个？两个，你猜呢？两个，这是小瓶子还是大瓶子？中瓶子哦，好，大家再点一个更大的瓶子。好，这个答案应该会出大家的意料，对吧？无论如何，希望大家今天可以enjoy 这整场活动。那谢老师是非常棒的这个科普的讲师。那所有在现场你们做的东西都可以带回去。然后呢，最后一个问题呢，因为谢老师这场哦太热门了，所以我们现在在线上有很多这个项羽的观众，我们要跟他们道歉哈。那能够到我说的现场是那个线上的现场，网络线上的现场。那进到这个现场啊，我们真实的这个教室的这个现场的，你的中签率都是低于一半，就是可以进到这里，你那是淘汰掉一半以上的人才可以进来的。所以我们要先跟那个线上的朋友们道歉，但是还是希望你们继续支持加入广场。因为还有，那如果下一趟各位没有办法抽签抽到可以进到这个现场的话，也欢迎大家在网上收看我们的节目，或者在国科会的知识大讲堂，或者是科技台湾园今天要收看，或者是看我们的跟着我走，就是科学交流中心的。直接在这里，然后进到那个网络线上的随选系统去看也是可以的。好，那我的废话就到这边了，所以现在我们就把时间交给谢乃月谢老师，谢谢。各位小朋友，还有小朋友的爸爸妈妈、叔叔阿姨、阿公阿嬷，哈，大家午安。好，那我们今天呢，有来几位伙伴哈，跟大家一起服务。首先介绍中坜高中的吴树文老师，这边后面的站的戴振尧戴老师，还有这边从新竹跟我一起过来的哈陈嘉文老师。好，所以等一下在操作上原理不清楚的部分，你举个手，那这几位老师就会帮助各位哈。好，我们今天的主题呢是小瓶子的化学，但是我们四个人都是物理老师啊。但是在过去这些年来哈，我跟一些伙伴有去做很多的田野调查，然后也找到很多文化里面的题材可以变成科学活动。当然后来变成电视节目之外，我们还开发了很多的科学活动，大概有2000多样
啊，而且也捞过界了哈，从物理到化学到生物到数学，我们都有在外面开课。那我们开的课绝大部分都是免费的，哎，那如果各位今天活动之后想要跟我们这个 team 联络，你就直接跟中央大学朱信奇老师讲，那他就会再帮我们安排哈。好，那现在我们来清点一下哦，我们的盒子里面有些什么宝贝。来，首先呢，每个人拿一小袋，有两个小瓶子。每人拿一小袋，有两个小瓶子。那个里面放什么啊？彩色的小小的东西啊，给你猜猜看。啊，先不要打开。它叫做水晶宝宝。对，啊，这个水晶宝宝呢？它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呢？会变大哈，真的就像你一样会长大，对不对？好，来，那我们现在呢，请每个人准备一个杯子，每个人一个杯子。对，不是杯子。来，每个人一个杯子，没有的举手，再发给大家。对，然后呢，在杯子里面哈，放半杯水。好，我们拿一罐水晶宝宝打开。把水晶宝宝倒进去。那我们是同一家的哈，其实可以保留一只哈，我们有一只就可以了，对不对？同一家的哈，倒一杯，您都给他倒下去哈，一家倒一杯。那其他的水晶你把它倒回到保特瓶里面，因为怕不小心打翻了。好，来，都倒好了没有？像老师这样。期待它要长大哦。哎，每一杯的水晶宝宝好像还附了另外一个小玩具、小动物，对不对？啊，你们猜猜看，这些水晶宝宝可以长多大？很大是多大？来，用你的手来比，有没有像老师这么大？没有。啊，有没有这么大？没有。有那种嘞，哈。来，那个水晶宝宝哈，它的名称哈。那个叫做聚乙烯酸酯，跟我念，聚乙烯酸酯。那它哈、哦、常常用在小 baby 的哪里？尿布，尿布不是会吸水吗？那个好的聚乙烯酸酯哈，可以吸300倍水哦，真的。来，啊，现在我们就来看啊、哦，聪明的人呢，就把它染了彩色，然后让它变大哈。对，所以我们在学化学哈，就是要能够让这些东西啊，帮助我们改善生活。你们可以用那个显微镜来看一下哈。那么各位小朋友，我们哈、啊，做实验一定要记得有实验组，还要有什么组？对照组。所以我就给各位小朋友每个人两瓶。那你现在看一下嘞，我们原先的那一组没有做实验的，跟这一组有泡水的，用放大镜看一下有没有差别，有没有变大的？有没有？有哈。好，来，请再观察30秒，接着我们就播放一些啊影片给大家看哦。不用管理，可以让乒乓球起飞冲天呢。今天的科学小莲子，胶带这边的条件在里面看不见的小莲子，科学小莲子一起实验啦。就对，你有看过竹子做的梨子吧？但
就要带你们去拜访一位我们西大雅德万长老，看他的爸爸哇，是长得什么样子？而且啊，越使用的科学原理，让谢老师迫不及待的想跟我分享的。另外啊，谢老师今天还会教我们做一个有趣好玩的祈求喇叭，只要几个简单的小步骤，你就可以拥有一个自己的小喇叭。在家里也能吹出哔哔叭哦，科学小鞭子上课喽！吹一支笛子不稀奇，同时吹两支笛子够厉害吧？今天我和谢老师要去拜访的老人家，不仅是个双管笛的制作高手，什么？居然还是一个会用笛子吹出美妙旋律的音乐家，哎，真是太了不起了！另外，今天周公馆又要登场了。上一次表演完之后，谢老师又发明了新玩意儿，好奇吗？那就跟着我们科学小原子一起上课喽！从前老人家又是怎么样斗陀螺的？陀螺啊，要怎样斗才会赢？如何用随手的材料做成陀螺？怎样让陀螺转又快又有成为大赢家呢？今天科学小原子就要来一探究竟，从实验、观赏、生了解人类的智慧和聪明，一个不要随便给他复活。今天的节目呢，就是从那个网络上下载的那个简介啊。那各位有兴趣的话，就可以上圆明台、客家台、世界台啊，他的官网。我在这边都帮他们分别做了好几十集，我自己上节目有100多期啊。所以，假如说你们还没有跟任何电视演员握过手的话，今天可以问一下啊。来，来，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小 baby 长大了没有？嗯，我跟大家讲啊，那个只要半天，他可以把这一杯哈、啊、就全部弄满，啊，一天的话呢，他就可以倒满满一杯了哦，真的。现在你们是装半杯水嘛哈、啊，来，这一面等他长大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做一些别的实验了。你现在是不是有一个空杯子？很够，对不对？有空杯子哈、啊。好，先把那个不是空杯子，就是空的那个小瓶子拿出来。你刚刚不是有倒出来吗？有个空的小瓶子，对不对？好，来，啊，现在老师呢，这里呢，啊，有一杯水哈，来看一下，有一杯水，我做一个示范哈，这边有一个空纸杯。啊，这边有一杯水，看得到，对不对？然后我就把它呢，就这样子，把它倒进去，因为我期待呢，它待会里面会长出小树啊，发芽这样子哈。来，你过来，好，来，啊，水没了，好，来，这杯送你哈。这里面是什么东西呢？它就是纸尿布，跟那个，我们刚刚有没有讲，那叫什么聚什么来着？聚烯酸酯哈，来，这送你啦。好，那这个都买得到的哈，所以下次你们想要这种东西很简单，只要去买一包尿布，撕开来，然后倒出来就会变这样子哈，这蛮好玩，很多魔术师都玩这个哈。好，来，好，想要玩这个去买尿布啊。啊，那个我以前哈、啊、养我们家的小儿子的时候，就觉得常常帮他换尿布很麻烦，我就跟他讲，你可不可以哈、啊、自己包尿布，啊，或者呢，你干脆就早一点不要用尿布，那如果省下来的钱，我就帮你将来买玩具。他真的7个月不用包尿布啊，7个月就不包尿布了。哎，那各位小朋友，你是不是已经很久没包尿布了？你帮妈妈你已经帮爸爸妈妈省了很多尿布钱，对不对？哎，我们就去买尿布，把它撕开来玩这个活动，好不好？小朋友说好不好？好。哎，好好，就这样做。好，来，现在呢，我们都有一个空瓶子哈。那这个空瓶子呢，可以玩一个游戏哦。那现在呢，来看看，我们把这个空瓶子呢放在嘴巴底下，然后轻轻的吹气。来看看能不能吹出声音来。
点水。大家都可以吹出声音吗？有没有谁吹不出来？啊，吹不出来的，我们发吸管给小朋友哈。啊，那大家都知道哈，声音为什么会被产生呢？要让声音能产生，需要一个什么？两个字。震动，对，你们看一下，来，老师敲桌子，有声音的，因为我敲桌子，桌子就震动。来，跟小朋友跟我念，震动。好，那我们在吹的时候呢，就是让瓶口的空气震动。来，每个小朋友都有这样的吸管哦。那我们现在呢，吹气，让它发生震动哈，好不好？来，我们要发这种红色的吸管哈，红色的。有没有？这样吹就可以了。吸管以后，请先把吸管的前面压扁一点。接着呢，我们就吹吸管，那是平贴的小瓶子哈。小瓶子可以哈，吹大杯子没有啊。来，各位小朋友看一下老师这里，我有两个小瓶子哦，我吹出来的声音是这样的。猜猜看，我怎么做到的？啊，好聪明，给你拍拍手啊！来。来看一下，这里面有装水，这个没有装水。如果我们有很多小瓶子，我们可以给它装不同的水来吹。好，谢谢，来吹。对不对？好，我们就可以用很多小瓶子就来做乐器了。来，大家做做看。好，慢慢加水。慢慢加水，慢慢的把音调变高。好，一面做我们就一面了解了。同样的震动，但是会产生不同的音调。原来这个音调是怎么产生的？音调怎么产生的？音调是瓶子里面的什么？空气在供什么？共鸣啊。共鸣什么意思呢？就是共就是一起，鸣就是叫，就是大家一起叫。好，来，好，请大家跟着我一起这样做。来，老师说啊，你们也说啊，啊，好，这个就是共鸣哈。好，来，啊，这样我会意思了吗？不好笑。你们的水晶宝宝长大哈，就跟等你们长大一样，要很久啊。所以呢，老师呢就已经帮各位准备了一种很香很香的、很大很大的水晶宝宝哦。好，来，那我们现在呢，哎，来开始发，再多一点。好，我们一桌发一杯。啊，请各位呢把。刚才小瓶子里面的水通通倒掉，倒掉，小瓶子里面的水倒掉，变成空瓶子。变成空瓶子以后，那么我们就请大家把我们发下去的大颗的水晶宝宝，让它进到瓶子里面去，但是不能弄碎哦，不可以弄碎哦。看一下，现在呢，我的瓶子上面有一颗蓝色的宝宝，要怎么样让它进去呢？我们使用念力，然后只要你讲一个咒语，三个字，它就会跑进去哦。这三个字是，来跟我念，我爱你，我爱你，它还不进去。那大家可以试试看用塞的，但是塞很容易塞破。哎，有有有，我这个可以了，你们看，很小心的，慢慢的塞。
然后就跑进去了，有没有？进来了，端着，还有声音啊、哦！刚刚小朋友发现了有声音，没错，因为当我们把这个大的水晶宝宝塞进去的一瞬间，空气有震动，有没有？那然后就会瓶子里面的空气也跟着共鸣，我们就会听到啾的一声，对不对？好，大家都做到了哈。好，来下一个任务，请把它拿出来，但是不能弄坏哦。来，大家想想看该怎么做。那老师的前面呢，我们准备了一个小瓦斯炉哈，正在烧开水。好，那么我们现在要表演的并不是说怎么样要把它拿出来，它已经进去了，用烧开水的方式不容易啊。那我现在要表演的再来一次，再把它放进去。好，那我们需要一个空瓶子，好吧，我先拿出来。好，拿出来。敲出来的哈，这个要运用一个科学道理，叫做什么？惯性哈。对，我这样子推的时候，它那个水晶宝宝跟瓶子一起就有一个很快的速度，但是我瓶子突然停下来了，那么这个水晶宝宝想要维持它的速度，所以它就跑出来了。好，来跟我念惯性。好，那现在呢，我们要把这个瓶子拿下去煮，煮完以后啊，我就要把瓶子拿出来了。拿出来的时候就要小心，小朋友在家里面用火要小心，所以要爸爸妈妈陪着你做啊。哎，你们都看过哈、啊，煮饭啊，煮菜啊，有没有看过煮玻璃瓶的？没有，对不对？来，夹起来以后放这边，然后就放一颗，可以来跟他念咒语，我爱你。哇、哦，掉进去了，有没有？好，现在剩下这边的小朋友可以看一遍啊，来就把小瓶子拿起来，然后摆在这里，然后这样子放上去，啊，开始念咒语，外景，好了，因为这个实验呢需要很多很多的卡式炉，太麻烦了，你们回去以后哈、啊，找那个牛奶瓶有没有，广口牛奶瓶有没有？哎，把它放到水里面煮，煮完以后呢，就拿一个剥过壳的鸡蛋，剥壳鸡蛋，然后摆在上面，然后念个咒语，然后歪你，还有扑掉进去了。但是难的是怎么样把它拿出来，还有人继续在奋斗哈，好，来你们继续奋斗吧。啊，来，现在要把它都拿出来啊，因为待会我们要留着小瓶子用。如果你现在拿不出来，我们就玩一个拿不出来的游戏啊！来，停停停，不要挣扎了，喂，不要奋斗了。来，你们有没有带那个任何身份证、卡片什么的都可以。好，来，然后把它摆在桌上。啊，健保卡，我这里有加油卡 ，OK， 有个加油卡哈，把它摆桌上。加油卡上面有很多小小的字，对不对？把它摆桌上。现在呢，请准备一个瓶子，瓶子里面呢，它有这个叫什么水晶宝宝，尽量用透明的那种，不要用蓝色的，哎，用无色透明那种。如果有蓝色的，就把它敲出来，加速度要快，然后突然刹车，惯性跑出来。像这样的，老师要把一颗无色透明的水晶宝宝塞进去了，然后我要把它摆在这个卡片上，卡片上面有很多小字，我把它摆上去，摆在桌上。来，摆上去，大家都好吗？来，那个准备好的举手。
字。来，一个卡片，有小小的字，摆在桌上。然后一个瓶子，瓶子里面有一个香香的水晶宝宝，摆在卡片上。好了吗？哎，好的，举手。好的，举手，只有他好哎。哦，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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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边也好了。来，这边要加油，老师等你们。好，请大家一步一步来，卡片拿起来，我看看。卡片，请大家把卡片给我看。卡片拿起来，拿起来，这边的，我没看到你们的卡片，快点，卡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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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摆在桌上。来，小瓶子拿起来，小瓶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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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面有没有一个球？有，好，摆在卡片上，好，大家都准备好了。好，由上往下看，由上往下，有没有看到那个字？清楚不清楚？真的吗？很清楚的。好，很清楚。有没有变大？有，因为他现在的行为像是一个什么器？放大镜。好，来，现在请大家加第二颗水晶宝宝，大颗的哦，对，透明的哦，两颗。哎，谁不够的过来举手，我们老师会给你两颗水晶宝宝。要都要透明的哦，你要放进去两颗，对，好，现在请你再由上往下看，看得清楚吗？由上往下看，这样子看，来，不懂的看老师，这样看，这样看，由上往下看，清楚吗？说清楚的举手，举手，对不对？没有人举手的，不清楚的请举手，看起来不清楚的请举手，对，好，请放下，大家都不清楚了。好，来，那现在呢，请大家哈，去理解一下为什么不清楚，因为虽然水是无色透明，但是当它变成一颗球的时候，周边是不是就有一个曲面？曲面会反射，然后光线进到球里面会折射，对不对？反射加折射，我们就看不清楚了。来，各位小朋友，空气跟水都是无色透明，可是下雨天清楚吗？不清楚。有雾的天清楚吗？不清楚，对不对？这就是这样的，因为每一个球面，小水滴就是球面会反光跟折射。不过如果你潜水都是水的环境，你就清楚了。来，现在请大家在我们的瓶子里面加水，水要盖过，盖过我们的水晶宝宝，水要盖过水晶宝宝。以后觉得怎样？对不对？来，对不对？我们看到了，对不对？啊，我们看到了，不错吧？现在加了水以后就清楚了。那是什么原因呢？因为三个字，跟我念一下：折射率。都有卷舌哦，哈，折射率。好嘞。空气呢，跟水的折射率不一样，光线由空气到水里面会改变速度，啊，那么它呢，如果倾斜的射进空气的话，会改变方向，啊，好来，那么当我们呢，只有水跟空气的交界面的时候，那会把光线偏折，好，那所以水晶宝宝就阻碍了我们去了解它后面是什么。现在我加了水，那当水跟水晶宝宝的折射率很接近，对不对？那光线就等于我由上往下看，直接就从空气就进到平平的水面，就这个意思了。好，那这个实验呢，来告诉各位小朋友，怎么样帮助你妈妈保管钻戒？
妈妈有钻戒，藏在哪里都怕被人家拿走，所以呢，我们就回家准备一个玻璃杯，把钻戒放里面。下一个动作是什么？加水。对，人家就看不到钻戒，只看到戒指，看不到那颗钻石，有没有？这个很棒。真的钻石当然还是它的折射率太大了，钻石的折射率达到 2.45， 那我们水的折射率是一，有没有？空气是一啊，那水是 1.33， 玻璃是 1.25， 这样，所以水跟玻璃比较接近。啊，钻石放在水里面还是多多少少看得见哈，仔细看的话看得见，好不好？好，来。好，现在请大家加一颗有颜色的，两颗没有颜色的，放在小瓶子里，然后带回家。啊，如果有那个没有彩色的话，就可以跟老师举手。因为你可以回家用你的水晶宝宝，我跟你保证，我们一开始给你的小小颗的水晶宝宝，将来会长得比这个还大哦。啊，如果你希望你的水晶宝宝也香香的，很简单，把妈妈的香水加进去，最好找那个越贵的香水啊，把它用光光最好。看一下。我们要发给每一位小朋友，每一位这个大朋友哈，一个二号夹链袋。那这个二号夹链袋是装你的水晶宝宝用的哈，因为到我们今天下课的时候，水晶宝宝还不会很大颗。好，但是你端着这个杯子，等一下去坐公车，人家会一直在看你。我跟你们讲哦，就这两瓶小小瓶的。哈，如果你加足够多的水的话，这两瓶会变很大颗，装满一整杯。你这一杯里面就插一支万年青，三片叶子就很好看。啊，你要养地瓜什么都可以，真的，我现在就养在那边，因为我有好几大杯这样子，很好看。啊，那它呢？因为把水抓住，所以它就不容易蒸发，所以很多人是拿这一种东西来种植物，有没有啊？哎，那它可以保湿，你信不信？那个纸尿布的那个剧什么来着？对，它既然那么会保湿，所以你可以考虑把它插在脸上做面膜。有一种聚乙烯酸钠，那个加了水以后它就湿湿的，就像那个胶水一样，那很适合做面膜。我们要进行下一个实验咯，就是怎样呢？我们请在我们的那个大的盒子里面，每人拿一小瓶星砂。星砂，来仔细看一下，星砂瓶里面有小贝壳，有几颗？两颗就是什么意思？两情相悦哈。来，你喜欢我，我喜欢你。好，来，好，看清楚了，啊，都拿到了，对不对？啊，现在呢，把它埋起来，瓶盖不要打开啊，把它埋起来，摇一摇，埋起来。埋好了没有？看老师的动作，抓着瓶子的旁边，然后在桌上轻轻的敲。老师要变一个魔术，我要让这些贝壳活起来，爬出来。准备啊！哦，他们都活过来了。哦，他们都爬出来了。我们应该在想办法让他来游泳。好，来，爸爸妈妈帮忙一下，请在我们的大盒子里面找到一瓶透明的一瓶，瓶那个罐
子里面哈，一共有三种液体，一种是透明的无色的，一种是蓝颜色的，一种是绿颜色的。我先介绍一下，这个无色透明的液体是醋精。来，那个爸爸妈妈帮我看一下这里，这一罐叫醋精啊，这一罐很便宜啊，三四十块啊，听说用它来煮姜丝大肠很好吃，醋精。不是用化学方法做的，不是，它是用酿造的，好不好？这样对人体就很好啊。那如果是化学方法做出来的，我们就称它为冰醋酸。你的小朋友跟我念冰醋酸。对，但我们今天用的不是冰醋酸，是可以喝的哈。好嘞，那么现在呢，请爸爸妈妈跟小朋友每个人拿一支针筒。针筒，好，这个针筒呢是我从工厂直接拿的，所以它很安全，没有用过，没有用过哈，干净的。好，那这个针筒呢，我们待会用它来吸水，也要拿来吸醋酸。现在请各位找到我们的大箱子里面，找到一根小小的短短的一根硬的棒子，一根管子。吸管吗？对，它是吸管。来来来，请大家把这一支啊，叫做什么？它叫气球棒。气球棒，它原来的形状是什么呢？是一根很长的，然后我把它剪成四段，然后把其中一段呢就插给你了，插在这个针筒上。好，那这个气球棒跟针筒本来是两个不同来源啊，但是呢有一天我就发现它们两个很速配啊，所以跟各位小朋友讲啊，不要太急着交男朋友，不要太急着交女朋友，跟你最速配那个有一天会出现。啊，没有，我是跟后面那些大哥啦，大哥直接讲啊。来，好，来，请看看这一组东西呢，它就很好用了。来，你看这瓶是水，对不对？啊，我们就可以用它来吸水。吸水，吸水呢，我们就可以玩什么呢？叫做水枪啊！有没有人要开始对战呢？不可以，不可以，好，现在这里不可以，回家去对战啊。那么，即使是玩水枪哈，它都有一些科学原理。来，不可以射啦，喂，你对着嘴巴射，我不管。啊，对自己的。好，来。好，大家看一下哈，这个是针筒，我们把里面的空气赶出来，啊，这里面就没有水了。现在哈，像老师这样压，我用力挤压，你都不会动的，不会动，你试试看，不会动。对，因为它是不可压缩的理想流体。啊，所以我在这样推的时候，我推往前一公分的水，前面就可能喷出一公尺，对不对？只要我这个小管子跟我这个针筒的截面积差100倍，我往这边推一公分，这边推一公分，前面就会推一公尺，因为它不可压缩，所以它体积没有变，或者从根本上来讲，就叫做质量的守恒，对不对？好，来，好多小朋友在点头，我真的很希望你真的听得懂。好，来，现在呢，我们不是玩这一个，来，请大家跟着我做，把这个螺塞往上推哈，把空气赶出来，然后贴着下巴，就像我们刚刚一开始在吹那个笛子一样，吹瓶子一样。现在看老师表演哦。
不用这个，声音就很大。有没有？好，来控制的好的话，可以演奏音乐哦。来抽空看一下哈，你们的那根棒子就是气球棒，上面有一个气球的那种气球棒啊，你们可以去气球棒型店或文具行买，剪小段就好了。好，来，请大家把水通通赶出去，来保留一只空瓶子。现在请大家找到一坨粘土，每人一坨粘土，来来来，请你把活塞拔出来，像这样，好了吗？然后再把这个粘土搓成一颗球，揉成一颗球，好，把它摆在桌上，轻轻的压一下，啊，它就变成一个饼，对不对？好，来，现在拿这个针筒的气球棒去搓粘土，搓下去，摇一摇，拔起来，来看一下，拔起来，那底下有沾粘土，好了吗？那像老师这样，底下有沾粘土，有没有？有哈，来。好，现在请看一下我这里，把活塞放回去，然后看我动作，一二三，有没有粘住？粘住就可以再来一次。请弯腰去把它捡起来，一定要捡起来，要不然地上会黏黏的。捡起来。如果你捡到的是别人的粘土，就去跟他讲，哎，我帮你啊，你要怎么感谢我？空气突然膨胀，啊，这个膨胀有一个专有名词哦，跟老师念一下，绝热膨胀。啊，为什么叫绝热膨胀呢？因为膨胀的太快了，气体来不及吸热。好了，停，放下手中武器。因为有一些子弹都跑到我这里来了。好，停。来，低头捡子弹。来，粘到天花板的去把它拿下来。拿不下来的就拜托你同组的大哥跟大姐姐。理解一下它的原理哦。来，小朋友看老师这里操作，
弹发射出去有没有看到枪口有烟？有。没有，再看一遍，老师这里，来，一二三，有没有？这里有没有白烟？有啊。啊，有看到举手，谢谢，都看到了，请放下。好嘞，那个烟是什么呢？给你们猜。啊，第一是二氧化碳，第二是水蒸气，第三是小水滴，第四灵异现象。来举手，第一二氧化碳的请举手，没有人。第二小水滴的，第 OK 有，谢谢。我第三是什么？水蒸气，举手。啊，第四灵异现象，快点帮忙举个手啊！对，谢谢。如果你在晚上看到白白的，对啊。好了，那么这个活动呢是这样的，它真的是小水滴，谁答对了举手，来请大家两拍手啊。啊，这个小水滴哪来的呢？原来是这样，来，请大家看我这边操作。当我来往上推的时候，空气压力越来越大，对不对？体积越来越小，那在推的这个过程有产生热，可是这个热会流到外面去，所以它会维持一个叫做恒温的过程。啊，那我们就给它取一个名称叫波伊尔定律。小朋友跟我念波伊尔定律，因为这边是定量又定温。压力增大，体积就变小。但是呢，当我一直推到顶的瞬间，我的压力比这边的那个压力很大的时候，产生很大的推力，比摩擦力大，它就把它推出去了。那它突然膨胀，它来不及吸外界的热，就叫绝热膨胀。那它分子之间的距离拉开，那它的位能增加，动能就减少。那分子动能你看不到小分子，但是巨观来讲就叫做气温。所以砰，那一瞬间绝对膨胀，然后气体的温度降低，那所以水蒸气就凝结成什么？小水滴，对不对？这个要用打三拍子，预备开始。那个在突然膨胀的时候，水蒸气就凝结成什么？小水滴。OK， 好，这样。来，那现在呢，你就知道家里面有一些电器哦，也是跟这个原理一样哦，利用绝热膨胀帮我们降温，有哪三样？一、二。那个电脑下一个世代会了哈，现在还没有。来，再一次，一什么？冰箱。二，第三，三个字，第三个字是鸡，第三个字是鸡。厨什么？厨师机。对，厨师机很好用，它利用一个压缩机让冷媒膨胀，对不对？先压缩再膨胀，然后就吸收空气中的水汽。以后啊，我们核能电厂照常运作，台湾呢如果缺水，你就开除湿机，会不会？他就把空气中的水抓，你就可以有水喝了，好不好？那请每一家都去买除湿机。好，来，那我们现在还有一个小游戏啊，就这个。这个啊，现在我们发一下剪刀，一桌发一把。教你们一个好玩的活动，来看一下，老师，你们先专心看我的操作。我们这里有一根吸管，那我们要把这根吸管剪成三段。好，这三段每一段都要比这一个气球棒还要短。好，来，现在老师先剪，你们看哦，我先剪一半。剪一半好不好？好，剪一半，然后另外两个呢也剪成一长一短的两段，好不好？好，然后呢，我就把刚才的那个粘土饼还是一样摆在桌上，然后用吸管去戳，我戳一戳以后摇一摇，就把它拿出来。首先它可以吹。对不对？然后用另外一坨，它不同的长度，你知道会怎么样吗？
音调不一样，对不对？你用好几支这种起来，它就变成什么？就排笛。你可以用剩下来的粘土把它们包起来，你就有一个排笛咯，对不对？来，就这样，这样长短不同的三段合起来，这个开口朝上啊，然后多余的粘土揉成一长条，把它包起来，来，做好的排笛长这样，怎么样？哎，然后呢，现在就可以吹看看了，来，摄影机先看一下，其他的小朋友看一下，然后吹吹看，有没有不同的音阶？啊，那如果呢，你想要做出一个包含哆来咪发嗦拉西的，你就回去哈，找更多的吸管，更多的粘土，用同样的方法做起来就可以。不一定用粘土包起来，你可以用那个透明胶带贴起来，平常放口袋，随时可以表演。如果这个不过瘾，你还可以用这个，这也可以。这两个的最大差别是哪里呢？来，那个小朋友跟老师念一下，用这种什么音阶都有的叫做类比，那这种呢是不连续的，就叫做数位。对，所以两种都有，连续的就叫做类比，不连续的叫数位。来，预备开始。这个。一阵乱剪，它音不准，你就再把它剪掉一些；音不准，再剪掉一些哈。第二种方法呢，就是用算的，用算的哈。这个大哥跟大姐姐要注意听好了哈，只需要三个公式。第一个呢，叫波数等于频率乘波长。要钱。第二个哈，第二个它这个是一端开口的一个共振腔，一端开口的，所以呢，它形成驻波的时候，反常呢。是那个什么，波长是四分之一肺管长的二 n 减一次方啊。那第三个是巴哈的十二音律，这个哆跟这个哆之间频率差两倍，这个哆跟上面的哆频率又差两倍，所以形成一个等什么级数？等比级数啊，跟我念等比级数。对。我们这个哆跟这个哆中间通常称为一个八度，那这一个八度里面我们分成十二个音阶，那分别都是半音。那么你看过钢琴上面有七个白键加五个黑键，有没有？刚好就像一个八度，有十二个半音。那请问相邻两个半音之间，那频率差几倍啊？它的频率哈就是二开根号十二次方倍，做好其他的演讲。二开根号十二次方倍。哎，只有学这一个，对，要变成六次方了。好了，好，演奏都演奏完了，来来来。如果我演奏呢没有人欣赏，我就很不爽，我就把这个粘土拔下来，摇身一变，它变成三支箭，三支箭呢，我做给你们看。来，这个是我的针筒，对不对？先把活塞捞到最底下，然后把这一支吸管，刚刚还是和平的乐器啊，现在变武器，我给它这样子一放，插下去，
然后轻轻的压紧，让它密闭性比较良好，然后对准一个没有人的地方，我看到没有？好，来，现在呢，你要知道这个具有很强的杀伤力啊，所以待会操作绝对不能对人射，除非你觉得它不是人。好，来，那现在呢，各位请注意这个动作，活塞要拉到最底下，然后再推，我们是利用气体的压力增加，然后把剑给推出去，但是密闭性要良好。来，再讲一次，讲一次，有些人那个已经迫不及待的，喂，你们几年几班几号？看我，好，来，这个剑放上去以后要压一下，对，把密闭性弄好，啊，然后因为我有三支箭，我要请小朋友在发射前猜猜看，如果我都用同样的啊起始点，同样的方式推，哪支箭可以射最远，哪支箭可以射最准？好，来举手表决，我们等一下去外面哈，来操作，然后才来理解哈。举手，认为不是现在，还没上麦。认为最长的，这里还有最短的哈，来，最长的，最短的，哪支箭？用同样方法射，哪支箭射最远？认为长的举手，认为短的举手，认为一样的举手。没有人。好，来，再来，哪支箭射比较准？长的举手，短的举手。啊，跟耳朵一样。那所以刚才是不是就有一个问题出现？就是长，有的人会选长的，又准又远，还有准而不远，远而不准，对不对？我刚分两个问题嘛，但是事实上是这么回事哈。来，那所以呢，现在哈，我们就要去验证这件事情的哈。那这个跟我们小瓶子的科学有什么关系啊？因为我们要用到针筒嘛，那针筒就把它拿来用一用嘛，好吧？所以现在各位呢，有三分钟，利用这三分钟来出去射一射，然后顺便上个厕所哈，然后一身轻松回来，好不好？好，再去一会。三分钟以后不管你了，我们要锁门哦。三分钟，快快快！有人就不敢出去。可以把东西留在这里，不用不会有问题。三分钟就没有。有想出去体验的朋友，请把握灯哦。好了，都打回来了哈，好不好玩？那刚才呢，我们朱老师又给大家介绍做爱神的箭，有没有？但是还是不要射人哈，你只要把剩下来的粘土呢，在那个箭的顶端做一个爱心，啊，打哪里就中哪里啊。好，例如说像这样呢，我一射到它，一定命中红心。那命中红心的方法很简单，只要拿起红笔，然后给它绕一圈，然后绕两圈，绕三圈哈。然后自己这边就写100分，好不好？好，这可以回家玩，它可以真的可以粘这个，应该蛮粘得住的，看到没有？用丢的就可以粘得住，啊，记得都不要打人哦，哈。那即使看到蟑螂也不要打哦，蟑螂怕什么？对，蟑螂怕拖鞋，可是那个拖鞋打下去，它又扁扁肠子露出来，这样爬，看着也不忍心，然后也传过病菌。我们用这种枪打它旁边。打旁边，他就说：“哦，这一家好厉害。”他就去告诉别的蟑螂，他们就通通搬家，这样就好了，好不好？来，好，现在请把你的武器收起来。对，就是把剑收起来，但是这一次要留着，因为我们现在起要用它来吸水啊，然后做实验。好，我们再一次的看一下我们的水晶宝宝长大了没有？哇，长得好大的，有些飘起来已经到半杯水这么高了，对不对？啊，这样时间经过了多久呢？大概一个小时。
还要记得哦，一小时后变这样哦。那好，我们继续做实验。啊，这个就是你的心沙瓶，来，心沙瓶拿起来。刚才我们做过一个实验，是敲一敲桌子，贝壳就爬出来了。啊，瓶现在不要做，不要敲，看老师。这个实验有一个非常重大的意义啊，对台湾来讲。921大地震之后，你有没有发现台湾的土石流好像增加了哈？那为什么？因为地震啊，就会让一些小小的沙子往下沉，大的东西被拖起来，并不是因为贝壳的密度比较小，而是它颗粒大小的问题。所以从前的农夫也有发现，每一年到春天他要耕作的时候，天里面会冒出一些大石头，他说也不可能别人去埋，因为那石头刚刚露出来，越挖底下好大颗。原来是怎么样，就是常常热胀冷缩啊，或者一些大大小小不断的地震啊，那就会让细小的沙粒往下沉啊，那最后呢，就像这样的贝壳会爬起来。所以即使一个小小的新沙瓶都可以告诉我们很多故事哦。921，然后土石流啊，田里面的长出来的石头，对不对啊？那我今天呢就介绍说，用小瓶子我们就可以做好好多多的好多的实验。这个就是一种叫微型实验，实验不一定要花好多好多的钱哈。好，来，现在请大家呢准备白色的那一罐醋，醋好了吗？好，来，现在哈，请那个帮忙哈，用针筒吸水，水，针筒吸水，干净的水。来，吸满没关系啊。来，现在把这个瓶子摆在桌上，然后把这个水呢，注射进去。好，注射到怎样呢？那个八分满。来看老师这里啊。哎，两边的小朋友可以看那个荧幕，来这里，这里有一个瓶子，然后呢，这边有水，对不对？我们水给它加到八分满。好，好，现在呢，我们把醋拿起来，给它滴三滴，来大家看，好，来滴三滴。一滴两滴三滴，好，来，好，滴三滴以后，请观察一下我们的小瓶子，有泡泡嘞哈，那个泡泡不知道是什么啦。好，来，老师呢给大家选哈，来，现在这个泡泡是什么？一二氧化碳。二空气，三二氧化碳加空气，四灵异现象。啊，来举手表决啊！来，认为那个泡泡就是二氧化碳的，请举手，谢谢，谢谢，请放下。二氧化碳，第二个选项，那个东西不是二氧化碳，只是空气而已的，请举手，谢谢。认为它答案是二氧化碳和空气都有的，请举手，谢谢。认为它是灵异现象的，帮忙举一下，谢谢，谢谢。好，来，很多泡泡，对不对？好，那它到底是什么呢？不清楚哎。好，请大家把盖子盖上去。把这个瓶子放在旁边，再拿出第二个瓶子，啊，盖紧哦，因为待会有一个好玩的现象会发生。来，盖紧，盖紧。好，现在
请大家拿第二支新沙瓶出来。哎，你的盖子有没有跳起来？我的盖子已经跳起来了。那个他跳得高的话，会跳到天花板。把它盖紧。有没有谁跳天花板？有碰到天花板吗？哦，不要这样看了哈，在旁边，他自己会跳。哎呦，又跳出来了！来，再给我一个飞纸。好，再一个新沙瓶。哎，我这个已经跳三次了耶，你们都没有跳哦。我已经跳了。压紧，哎，四次了。哇，持续不断的产生哈、哦。来，现在请那个每一个家庭哈、啊，准备一个空杯。没有空杯的吗？来，每人准备一个新沙瓶。现在请看一下，这是新的哈。来那个，这个是空杯，有了没有？来，空杯举起来，我看看。空杯，来。金沙瓶，干的，来，把它倒出来，然后把贝壳捞起来，干的，贝壳捞起来，来，大家看一下，现在手上有两个贝壳，还有沙子。然后把沙子倒回去，来，大家请看，现在就是有一个瓶子，里面只有沙没有贝壳，准备好了吗？只有沙没有贝壳。OK 了吗？刚才我们加了那个什么醋到这个罐子里以后，我们发现有气体产生，那我们不知道那是什么，基本上的判断是醋加上贝壳就产生了氧化碳。为什么呢？因为贝壳的一个成分，主要成分是什么？碳酸钙，小朋友跟我念碳酸钙呢，是很多贝壳还有呢石灰岩的成分。来看墙壁，有没有看到？你看到什么？墙壁是什么材料？石灰做的哈，碳酸钙。那它以前不是碳酸钙哈，它以前呢是那个什么氧化钙，加了水变氢氧化钙，对不对？吸收了空气中的氧化碳就变成碳酸钙。那我们加了那个什么醋酸比碳酸强，知道吧？然后就把那个碳酸赶走了哈，所以就变成醋酸钙，那跑出来就是二氧化碳，好不好？好，来，现在大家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的举起来，我看看是不是大家都准备好了。好耶，看到了，好，请放下。现在这个瓶子里只有沙子，请准备水，来，水。好，你猜猜看，啊，先不要做哦。那我跟爸爸妈妈爷爷奶奶讲一下，我的教学法很重要，一个就叫猜看。来，第一个猜是没有卷舌的，第二个猜是有卷舌的，是拆开来的猜。来，跟我念一下，猜看。对，也就是说，我碰到任何新的事物，
我不要直接去看结果，你直接去看结果，你就以为它都很重要，你就开始写笔记，那然后你就学得很累。但是如果我先猜，然后再操作，那么你就可能猜对。只要你猜对了，那你就不需要去背，是不是减轻学习负担？有没有啊？所以先猜，那第二个猜就是操作，第三个就是看，看就是观察。请问我们应该用什么感官来观察？不对哈，应该用所有的感官，眼睛看，耳朵听，鼻子闻，舌头尝，皮肤去感受。光是皮肤就可以感受温度、湿度、压力，对不对？那我们人力不能及的地方，我才使用工具啊，就这样，工具也可以让我们更准确。好，来，各位小朋友，现在这里呢有一只针筒，里面装水，我要把这个水呢放进我的沙子里面，你猜，先猜啊，不要急着做，会不会产生泡泡？不会。啊，认为会产生泡泡请举手，谢谢。认为不会的请举手，认为会有灵异现象产生的 OK， 谢谢。好，请给它加水到八分满。OK， 现在起，请跟着我这样做。来，拿着，观察有没有泡泡跑出来。啊，如果没有的话，来用手指头轻轻的敲。大家有没有一个泡泡跑出来？不但有，而且是一个很大的泡泡，有没有？轻轻的敲。耶，有泡泡跑出来了。请问这个泡泡是不是二氧化碳？不是，它是什么？空气。耶，那这样子，来，刚刚有答对的举手。给自己拍手。为什么现在会产生泡泡呢？原来当水往下渗的时候，对不对？空气就被赶出来了。因此当我们一开始，来，各位小朋友看老师，当我一开始用醋滴下去的时候，那么是不是可能同时产生的二氧化碳以及从底下被赶出来的空气？那所以刚才有小朋友举手，认为我把醋加进去的时候会产生二氧化碳以及空气的，有没有？有答对的举手。刚才要请大家给他们拍拍手，好强哦。对，上一期老师的课呢，我一堂课有好多好多的小实验，有好多好多的问题，就有很多很多的人答对又再答对，对不对？这样就很开心咯。好，来，那这个呢，我们现在就请做一个检查动作哈。来，请各位把它按住哈，用力给它摇。好了，那我这个动作的目的是，我要真的把水跟沙充分混合，不再有空气在里面了。来，请大家把这个瓶子再摆回桌上，摆回桌上。现在拿起醋，来，拿起小瓶的醋。来，请大家再次的猜看，如果我把醋倒进这个瓶子里，我再一次的把醋倒进瓶子里，你认为现在会不会产生二氧化碳？啊，认为会的举手，不会的。林先生，来，依次变之，来加五滴。有没有泡泡？有。
化碳产生咯。那么很奇怪，这里面不是都沙子吗？为什么会产生二氧化碳呢？还没想清楚，不要就先因为了哈。对，想清楚啦。因为怎样？第一个可能性，还有小贝壳在里面，有一些新沙很小，有没有？还是小贝壳。第二个可能性，这个沙子也是石灰岩，有没有？例如说石灰岩被打碎变成沙子，还没有完全溶解前，就跑被我们抓过来了，对不对？哎，第二个可能性，它也是石灰岩。第三个可能性是怎样？我们今天把贝壳丢进去，有一些贝壳的碎屑，对不对？对啊。第四个可能性是什么？灵异现象，对不对？好，就这样啊。好，现在呢，各位就可以把小贝壳啊丢进去，水加满一点，然后呢，你就会看到小贝壳会升升降降。这里哦，来，盖老师，我们小贝壳已经爬上来了，对不对？这小贝壳很开心，有没有？你怎么知道小贝壳很开心？他就很高兴的跳来跳去嘛。来，小贝壳为什么会往上那个浮起来？因为他受到了什么力？浮力，谁给他浮力？水给他浮力哈，所以给他的浮力本来不够，但是呢，我们因为有一些气泡带着他，对不对？哈，就跟我们呢手里拉着气球就可以把我们带起来一样，有没有？啊，好来，他会升升降降，因为气泡到上面可能会吐掉，这样子。啊，所以现在你有两个小瓶子了，都把小瓶子的水加高一点啊，加到八分满、九分满这样子啊。好来，有没有看到黄颜色的小池子、小汤匙？来，好，我们拿一下哈，每个人拿一只，那或者呢，一个家庭拿一只。来，我们现在呢，一张桌子上面有一杯这个粉末，这个粉末叫做小苏打。来，跟我念小苏打。啊，苏打有小苏打、苏打两种哈。小苏打成分是碳酸氢钠。碳酸氢钠。好，现在呢，请大家哈，在这个小瓶子里面加两匙鼓起来的，两匙鼓起来的小苏打，来，就像这样啊，我用小汤匙舀，哇，高高的鼓起来的，它鼓起来的，要加两匙。来避免粉末掉出来呢，你要把瓶子放横的，然后把汤匙塞进去，好不好？两匙。来，这里有两匙小苏打。对，现在把它加水，加水加到多少呢？给它加到大概七分满。没有，一半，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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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半瓶。来看一下这里哈，加半瓶。啊，加半瓶。对，加半瓶。啊，现在呢，把它摇匀，摇一摇，摇一摇。能够溶解。如果你想要激烈一点的话呢，可以加盖子。来，加上盖子以后，用力给它摇。啊，结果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怎么摇，它都不会完全融化。对，因为它现在已经达到一个状态，叫什么状态？饱和。来，小朋友跟老师念饱和。
啊，吃饱了，啊，吃饱了就不想动，然后就跪打下，就很和平，就叫做饱和，有没有？好，记得见两汤匙，对不对？半瓶水，怎么摇都还会有剩。好，现在用手摸一摸，热的还冰的。冰的，做化学实验随时要注意温度哈，它现在是冰的。好嘞，现在请大家拿出一小瓶绿颜色的液体来，就剩下两瓶要一定分清楚哦，一瓶绿的，一瓶蓝的，看清楚，绿的，绿的叫做管用指示剂，绿的。管用指示剂它一个特征，在酸里面变什么色？红黄色。在碱里面变蓝紫色。现在它是绿的，代表什么性？中性。酸碱度是中性。好，来下一个动作，请拿管用指示剂滴在这个小瓶子里面，滴五滴。上就会不好看喽。啊，我们有没有卫生纸或者餐巾纸？请把它垫在桌上。好，五滴以后呢，请大家给它摇一摇。来，各位小朋友，现在瓶子里的液体变什么颜色？蓝色，代表它是什么性？碱性。来。啊，我们复习一下，小苏打的水溶液是什么性？你眼见为真的，眼见为凭。蓝色什么性？对了啊，碱性。好，来，现在呢，我们要发氢氧化钠。氢氧化钠这个不能随便给你们，所以我们要请老师哈来发，一人一颗啊，一个小瓶子里面放一颗。好，来，这有两个，每个人每个小瓶子你丢一颗，然后不要摇哦，只能丢一颗，不要摇。丢一颗不好，丢一颗不要什么。现在呢，各位小朋友可以看到这个瓶子，它的最下层是白白的，我们称它为白沙滩。对，然后呢，上面是蓝天，有没有？啊，我现在氢氧化钠加进去以后，因为它是强碱，等一下会呈现紫色。变色了。有没有变色？变色了，下面变色了。来，不要去摇它哦，只能把它摆着，摆桌上不要动，底下会变紫色。有没有看到紫色的？有一点哈。好，开始换。好，来，下一个动作，我们现在要给大家做的一个叫做酸碱中和的实验，酸碱中和啊，然后我们要做出一个彩虹瓶。我们用的都是身边的东西，你知道氢氧化钠从家里的哪里找吗？除厕所里，通热，通热。你去看那个瓶子，99%就是氢氧化钠、科性钠，哎，通热就是强碱、氢氧化钠，绝对不要随便用手摸，它跟强酸一样危险。哎，只是强酸喝下去马上痛。那强碱不会，但是它滑滑的，你待会就知道了，脱皮了。来，好，现在呢，请各位拿针筒吸水，干净的水哦。哎，我顺便做一个小尝试，你认为？我们这个水是什么颜色？用酸碱指示剂下去的话，
它会变什么颜色？你认为我们普通这种水是酸的还是碱还是中性？我跟你讲，大部分是碱性。哎，待会你们有杯子就那个用酸碱指示器滴它两滴，你就知道哈。来，现在呢，请这样做啊，听好底下的三句话，这是我跟大陆人哈、啊、学来的。他说他们常常喝啤酒，啪冒泡泡不喜欢，所以他们就用一种方法不会冒泡泡。第一句话叫做邪门歪道，来，第二个叫做杯壁下流，让水从旁边流下去。然后请你们要把这个水哈、啊、小心的加到八分满，再下一个动作叫改邪归正。来，听清楚，待会就做。第一个什么？邪门歪道，杯壁下流，改邪归正，就是不要让那个水冲一下冲到底下去，因为我希望底下比较饱和的、密度比较大的那个叫什么碳酸氢钠留在底下，上面是清水，分两层，啊，这是我的目的。好，弄好了吗？好了，来下一个动作啊，这是最后一个动作了，拿起醋。只加三滴，然后就好看了。一滴，两滴，三滴。好，来，不要动，不要动，先不要动。三滴，开始怎样了？第一个是冒泡泡，对不对？第二个呢，颜色变怎样？一直往下涨，有没有？交界面有没有？那是黄色，交界面应该是绿色，再来是蓝色，再来紫色，有没有？我跟你讲，某一种情况下哈，如果我们再给它加盐酸，它会变成橘色。如果再加硫酸，上面就变红色。可是不行嘞，哈、哦，我不能来这边玩这个哈、啊。其实我有带盐酸的、啊，我不要给你们玩，我做给你们看就好。那爸爸妈妈都知道这些材料，对，要操作的话，好，那回家我们可以用大瓶一点的，来看一下，用这种大瓶就可以做出、哦、很大的效果了。但是小瓶子就做得到的，何必要用那么多药品呢？对不对？又耗费资源，然后又可能造成污染，有没有？现在看，它会产生好多泡泡，哈、啊，如梦似幻，有没有？对，那、啊、今天回家你们要这样做，就是拿着小瓶子一直回家，要小心哦。不要盖了，因为要产生那个，如果你盖一下的话，暂时性的可以产生。那个产生的泡泡是什么？泡泡是什么？二氧化碳。对，来，醋酸加小苏打，它是碳酸氢钠。你一听到碳酸，你就知道谁被赶出来了，二氧化碳，对不对？好，我们再复习一下，最底下小苏打能不能找到？随便什么商店都有小苏打，哈，我们刚只用两小时而已，哈。那、啊、再来的话呢，就是我们丢氢氧化钠去哪里找？通乐一颗就好，你看我用量很省。那、啊、再来的话就是什么？加水，对不对？氢氧化钠是要先溶的。好 ，OK。那再来一个问题，就是那个蓝色的是什么东西？那个蓝色叫广用，哎，那个叫什么？广用指示剂。我跟你讲啊，绿色的哈，广用指示剂哈，差不多这样一瓶，80块，所以很便宜的。但是你要去哪里找呢？第一个是跟学校老师要，第二个的话就是去化工行，都有卖。化工行在哪里？桃园我不知道，台北我知道，我是在后面有个叫天水路。天水路那边每一家化工行都有卖，就这样，好不好？化工行。那最后那个醋是哪边来的？醋精，是不是都可以在家里面玩？又很安全，
那最后这个小瓶子去哪里找？不用啦，这我特别找来给你们，然后你们再自己用任何瓶子都可以，牛奶瓶什么都可以，好不好？好，现在还剩下一个大问题，还有一个蓝色的小瓶子哎，啊，这个送你带回家，这个叫什么来着？这个叫做亚甲基蓝，亚甲基蓝。我们必须准时下课，对不对？来，你们那个先看完我，然后再决定你们要不要延长，我时间上是 OK 的。来看一下我这里，这边已经有一点变黄了，但是呢，它最神奇的地方在这里。变蓝色，然后呢，只要说一个咒语，它就会变回来。来，三个字，我爱你。这个音要拉长一点，你。那要再久一点，继续你。啊，我摇太多下了啦。刚才多下了，现在开始讲一个故事啊。很久很久以前呢，啊，盘古开天辟地，然后他在天地间造了一些生物，这些生物呢包括天上飞的大老鹰，啊，那应该讲水鸟好了。然后呢，还有在水里面的大螃蟹，还有一只大鲨鱼。啊，那么当天上的水鸟飞累了，它总是要停在水面上休息。这时候大螃蟹呢，就出它的爪子，去夹夹了它的脚，就把这只鸟呢给拖到水里头。但是啊，这个螃蟹正要慢慢享受它的大餐的时候，大鲨鱼游过来了，螃蟹很害怕，就把鸟放了。然后这个大鲨鱼呢，哎，就一口把那个谁，啊，飞鸟给咬走了。来。啊，讲讲故事呢，这瓶水已经变回什么白色了哈，哎，这个游戏呢就叫做蓝瓶实验。那我刚刚讲的故事呢跟这个实验有关，来我们看一下哈，在这里面我放了几样东西。第一个呢就叫做哈，哎，这个来亚甲基蓝，亚甲基蓝，亚甲基蓝。然后呢，亚甲基蓝是一个很强的还原剂，啊，还原剂，啊，它自己会氧化，啊，然后呢，它会氧化哈，然后让别人还原。但是有一个比它更厉害的，就叫做葡萄糖，葡萄糖哈，它呢也是一个很强的还原剂，它自己会氧化，啊，那。现在的情况是这样哈，这里面有亚甲基蓝，有葡萄糖，但是这个叫做葡萄糖，它的氧化能力要在很强的碱性环境中才能发挥得出来，所以我又加了什么氢氧化钠。好，来各位请看哈，空气中有氧气，这个氧气呢，我这样子一摇以后。然后呢，这个东西叫做亚甲基蓝就被氧化了，它被氧化了以后呢，啊，就变蓝颜色。这个跟染布的道理是有关系的啊。你们有没有说过蓝染？啊，老师有在教蓝染，我啦，他在教蓝染里面的科学。它变蓝了以后呢，待会为什么会又再跑回去呢？因为葡萄糖抢走它的氧气。那葡萄糖的这个氧化能力要很强的话，必须要在碱性环境中，对不对？好，那这样子跟我刚刚的故事有什么关系？来，大家看，空气中的飞鸟、水鸟，就是我说的什么氧气，对不对？这样子摇就让那个什么氧气溶解在水中，然后被谁抓住了？大螃蟹。大螃蟹，大螃蟹是谁？亚甲基蓝，对不对？好，然后呢，这个亚甲基蓝咬住了以后呢，但是后来它又被谁抢走了？鲨鱼。鲨鱼，这个鲨鱼是哪一种药品？不是，我没有加葡萄糖，对不对？好，但是呢，我又多加了一个东西叫氢氧化钠，就是要在碱性环境中，所以染布的蓝染都是很碱性的，以前染布的人都很短命。因为它都常常在碱性环境中。好，那我跟大家讲哦，
你决定要现在做还是回家做哈？现在做。赞成他的举手，啊，谢谢。好，来，你们有没有一只空的瓶子？空的瓶子，啊，空的瓶子，好来，这个小瓶子，我告诉你们怎么做啊。来，这马上做，马上摇哈，用这种小瓶子就可以做出刚刚一样的效果了。摇了以后会变色的，好不好？很快就可以做到，好来，第一个动作，好，把小瓶子摆桌上。然后加半瓶水，来加水，好，加水。我们不止加一半哈，我们可以加到六分，加六分，我们就可以做一只魔术的那个小蓝瓶哦。好，加六分，六分。啊，你把那个沙子倒出来啊。来这里啊，六分，好了没有？还没。来，要不然就把那个，那边还有几个小空瓶。来，好，现在那个大哥哥、大姐姐帮忙一下，在每一个里面加一颗氢氧化钠，一颗氢氧化钠。每个小瓶子里加一颗氢氧化钠。好，加进去以后这样摇，尽量把它摇匀融化。其实一颗有点多哈，一加可以先用一瓶水，然后装一颗，把它摇匀以后分给大家，好不好？来，那个一加用一颗就好了，摇匀以后分给大家。好，摇一摇，盖成盖紧哦，然后旁边用纸包住摇哈，不要让它露出来，因为它变强碱。谢谢。那我再找另外一个。OK， 好，没关系，就这样。来，现在呢，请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公用篮子里，公用篮子里有没有一个那个葡萄糖包？一包葡萄糖，在这里。这一袋就是葡萄糖。我跟大家讲，这个我是去那个药局买。啊，它是葡萄糖，这可以吃的哈。来，这个葡萄糖呢，打开来以后，来大家看一下，这里面有很多的葡萄糖。啊，我们可以先把它吃掉一半。婴儿用的，来，大家看啊，下一个动作来。这边的葡萄糖，你只需要使用十分之一，十分之一啊，倒进去。来，就这样，十分之一就好了，一点点。所以我一张桌子只发一包，就给你们大家用。啊，如果你用不完，你就把它吃了吧，不要浪费，好不好？葡萄糖，把葡萄糖放进去以后，来继续摇，一定要摇到剩吗？对，摇到剩。好，现在我们已经在里面有哪些东西了？跟我讲，除了水以外，氢氧化钠跟葡萄糖，对不对？葡萄糖在碱性的环境中，它现在具有很强的什么力？还原力，它本身会氧化哦，好不好？它具有很强的还原力。那个看起来妈妈小姐有的时候在脸上贴小黄瓜，有没有？哎，它就是抗氧化，为什么？因为小黄瓜自己氧化了哈，它让你还原了哈，它牺牲了哈，小黄瓜牺牲了，然后呢，哎，帮助你啊。好，融化了，我已经东西都融化了。来，现在呢，把小瓶子摆好，然后拿起牙甲基蓝，
在里面滴五滴。来卫生纸。这里可以先擦，先擦再洗。如果觉得手上滑滑的，赶快先擦干哈，先擦干。然后呢，就利用我们瓶子里的清水哈，再洗一下。好，来，各位请看啊，这里面滴了五滴以后变这样，摇一摇，摇一摇哈，然后盖子给它盖起来。啊，盖住。已经成功了，来注意看啊，摇一下，嘿，变蓝的，你回来了，有没有？摇一下，变蓝的，嘿，回来了，这很快有没有？啊，它的快慢可以由那个碱性的程度来决定，好不好？嘿，摇一下，蓝色，我爱你，就回来了。嘿，有没有很容易做？亚甲基蓝是什么？跟大家介绍一下，叫做细胞染色剂。就如果你想要在显微镜底下看到细胞啊什么的，啊，我们可以用亚甲基蓝染。啊，它也是一些染布的道理。那染布是不是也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对不对？一些化学反应。啊，有没有成功？有，来大家。起来啊，来，我们来比赛啊，看谁撑得最久。预备，一二三，摇，一秒，两秒，哦，两秒钟就结束了。因为我的这个氢氧化钠一整颗，你们如果把氢氧化钠分给大家的时候就没那么减，它就会慢一点，好不好？好，来，一二三，我爱你。有没有？这样是不是天天开心？是玩了很多活动哈，也很高兴。OK， 有喷出来的赶快把它擦干净哈。好，但是记得，来，小朋友听我，小朋友听我，开心或者学习都好，可是任何的活动什么第一，安全哈。好，我们了解这些东西呢，它哪些好用，但是一定要注意安全，才能够真正的天天开心哦。好，我们今天课程就到这边，感谢中央大学啊提供这样的环境，也感谢我们很多大哥大姐姐帮忙。好，谢谢各位小朋友，谢谢爸爸妈妈，谢谢。一起感谢这个谢乃月老师，今天才太精彩了，大家可能都没有发现，已经两个多小时都过去了，对不对？好，请给我们热烈掌声，谢谢。谢谢，辛苦了，手上有茧了。那最后的话呢，就是请大家记住哈，如果还想要看到我啊的话，最简单的方式就是看电视哈，圆明台16频道，客家台17频道，世界台82频道。那偶尔我也会在公共电视会出现哈。那在文字上面的话，各位可以打我的名字上网去搜寻，有很多的老师记录我的科学活动，贴在他的部落格上。啊，你打我的名字上网搜寻，有很多资料。然后也可以订阅杂志，像有一个科学园区的厂商都会订的，叫科技生活，科技生活杂志，你们可以订。每两个月我会有一篇，四月号我写的是童万里面的科学。另外就是有机会的话，就像新竹市的科学城社区大学，或者是新竹市的青少年馆报名的，我在
第二周、第四周，每个月第二周、第四周都有开课在新竹。但是大家一定要支持我们中央大学的这些科学营哦，每个礼拜哦，要早一点报名哦。